我叫严鹏俊，我平常主要在做平面设计的工作，摄影是我平常创作的方式。我拍的东西比较没有固定的风格，就是我会去试验各种不同的摄影的可能性，这样子。其实一直以来在生活上不是那么的顺遂。妈妈前几年因为身体不好，她常常住院，每次都是急诊住院，甚至都要急救。其实那时候一直在烦这件事情，她的医药费什么的也是都一直在头痛这些。所以我其实最不敢接到的电话就是家里打来的电话，所以我会想要去逃避现实。有一次是半夜送急诊，她其实情况很危急，她呼吸不过来，然后就是要送去那种重症急救室这样。那时候心里就想说，该不会就这样子走了吧。虽然我是长子，不过遇到这种事情其实还是很慌啊。可是当妈妈生病之后，因为她大小便不能自理，我们背她，然后帮她比如洗身体什么，从这个时候才跟妈妈是有很近距离的接触。有一次我妈妈住院，当下只有我跟我爸还有我妈，因为都很累，所以我爸跟我妈就先睡。刚好阳光从窗户洒下来，我觉得很温馨，我把它拍下来。那这个是我开始摄影以来第一次帮爸爸妈妈拍合照。我在我妈常住院的那一段期间，我那时候开始发展出 After Work 的那个作品。那它其实看起来像是很黑暗很灰暗的作品，我在这系列的作品里面放一个主轴在里面，就是绝地逢生，一片黑暗里面一定会有一道光芒，那一道光芒就是我想要找的地方。所以其实这个作品对我来讲是阳光的，或许一般人来看可能是一片漆黑，觉得好像没有什么生气这样子，可是对我来讲那是给我的警惕，它是有一道光，我要去找那一道光。以前只是就觉得把日子过好就好了，可是开始用摄影创作的时候，会觉得原来自己有蛮多以前我没有发现的这一面。我喜欢去拍一些场景，是或许对别人来讲它是不具任何意义的，或许对别人来说可能很快速就略过的，但是对我来讲它可能是有冲突性的，它可能是很暧昧不明的，甚至不具任何意义，然后嘲讽性的，我会透过镜头去捕捉它。那它对我来讲，它是我处在这个城市里面的一种符号。